百乐民谣，优美的诗歌词句配合百壁乐器演奏，特别动听。唱民谣的人叫歌匠，吹傣鼻的人叫壁匠。谣词以歌颂祖先的风土人情为多，如来历、传说、信仰、民俗、生计，还包括迷信的祭祀、鬼神活动等。百乐民谣会在举办各种重要活动时演奏，如村庄庆日、请护城神、新居落成典礼、祭祀守护神，还包括迎接贵宾等。ดอกไม้เขาก็หักแป้งกันขึ้นปิ้นขั้นไว้จุ่มปูอุ้ยงามเนื้อโลกเฮ้ย现在会演奏傣乐民谣的人越来越少，只有少许爷辈和感兴趣的人才会演奏。